喂喂，王的女人，谁敢动？作者：拈花惹笑，播讲：一刀苏苏，一种侃侃，后期：千雪。604集。其实战倾城真的不是要趁火打劫什么的，他只是觉得理所当然而已。不过小心思被这丫头看穿，他也就不隐瞒了。你现在这模样，到了我王府才能安全。算了吧，九皇叔，你的王府简直和战场一样，哪里安全了？那我带你回凤凰城。还不是一样？你要我如何做？不要你做什么。凤九儿轻吐了一口气，其实她知道，如果自己真的要她做什么，她会想尽一切办法做到。他也可以强行让帝翼和冷月、叶罗刹那些人先回凤凰城，但一定会很为难。而且那些人还真不是你让他回去，他就愿意回去的。就算九皇叔命人亲自送他们回去，他们也会像打不死的小强一样自己回来。终究不是一劳永逸的办法。唯一的办法就是让自己变强，强到他们无法伤害他的地步。原本他已经做到了，可现在他就留在天机城，多的是人会保护他，去什么王府那种无趣的地方。木木倚在桌旁盯着坐在床上的凤九儿冷哼，他不让自己去查，他可以不问原因，但是不是要查他自己说了算。凤九儿也道，九皇叔啊，可下一秒他整个人被悬空了。原本战倾城不想为难他，但那是因为他没想起来这里还有个虎视眈眈的人，他那个同父同母的弟弟。你做什么？木木长腿一迈，瞬间挡在了他面前。你把人放下。本王要做什么即使轮得着你来管？当初若不是这个家伙非要找他决斗，这个丫头怎么可能会离家出走呢？现在对木木，战倾城依旧是一肚子的不满。木木掌下瞬间蓄满了真气。我说了，你赶紧将人放下。战倾城冷冷一哼，举步往门口走去。两个人并没有碰到对方，可是却在刹那间，硝烟的味道一下子变成了内力的比拼。凤九儿咳了两声，声音依旧是沙哑。放我下来，你们都给我消失。一炷香之后，凤九儿终于安静了。战倾城留下来两位高手走了，木木也走了，因为九儿说了暂时不想见到这两个人。现在九儿是病人，生病的人最大，当然了他也说了，要是谁还要强迫他，他宁死不屈。这丫头有时候倔强起来，真的连九皇叔都会觉得害怕，最怕的是她又来一出离家出走，到时候去哪里找回来？没有人打搅的时光总是美好的。九儿在房间里休息了整整一个上午，到了午饭的时间也没有露面，就和雅奴两个人在房间里用膳，怡然自得。午后，一个预料不到的人来了。舅舅，你竟然主动来看我啊，哼，好生意外呢。半日的时间足够让他自己的心情平复下来。凤九儿始终是那个凤九儿，是打不死的小强，武功没了就没了，再伤心也没用。在他没有摸透蒙面娘娘的用意之前，所有的伤心他只能暂时先压在心底。揽月眯了眯眼，走到他眼前，忽然执起他的手。啊，舅舅，你捏疼我了。凤九儿想将自己的手收回去，这消息也不知道是如何走漏的，竟然连舅舅都知道了。揽月没有理会他的嬉皮笑脸，扣着他的手腕忽然一使劲。凤九儿皱紧了眉。舅舅，别试了，我的内力没了。谁做的？揽月虽然还是面无表情，但是藏在面具之下那张脸分明是冷若寒霜。凤九儿却盯着他，忽然笑了。哼，
原来舅舅这么关心我的，我现在才知道，我以为你一直嫌弃我呢。收起你的嬉皮笑脸。揽月脸色一沉。到底谁做的？至于什么关心不关心的，揽月根本就没想过。今日一早有人传回来消息，说凤九晕倒在了天机堂后院的门外。事实上，龙岩一早就过来了，但是天机堂今日的气氛非常的凝重，根本就没有人招待他。再之后，龙岩好几回试图要来求见凤九，都被拦了回去。龙岩也是在下人的口中得知什么废了武功之类的。凤九儿也有几分无奈，不用想都知道，定是小樱桃太激动，说的话让下人听去了。天下第一庄能走到今日这等规模，掌权人的能耐自然也是不容怀疑。舅舅会知道，其实也不是那么让人意外的一件事。让他意外的是，舅舅好像真的关心他呢。这算得上是自己被废了武功以来最值得开心的一件事。什么人做的已经不重要了，我仇家如此多，被人暗算算不上什么。以你如今的武功。揽月的话蓦然打住，不是如今的武功，而是曾经。以他这么厉害的身手，能将他暗算，甚至在毫发无伤的前提下废了他的武功，出手的人得有多可怕？就连揽月自己也未必能做到这个地步。这样的仇家，想要取他的性命便是轻而易举的事情。舅舅，你愿意来看我，我真的很开心了。那些让人不高兴的话题咱们就不聊了好不？凤九儿依旧笑嘻嘻的，又挽住了他的手臂。一旁的人看得目瞪口呆，这就是传说中的冷漠到不近人情的天下第一的庄主，为何今日得见竟然这么接地气？还有，公子什么时候和人家这么熟了？虽然舅舅这个称谓因为之前天下第一庄的人上门送礼认亲，大家都接受了，但是凤九儿竟然和他如此亲近，倒是真的让人大感意外。雪姑却瞅着揽月的背影若有所思，揽月还是想要将凤九儿推开，这完全是本能的反应，谁知道只是轻轻推她一把，这丫头就将眉心拧得紧紧的，低呼啊，舅舅疼呢。一声疼吓得揽月慌忙将落在她手臂上的大掌收了回去，再看她一眼，这丫头又嬉皮笑脸的，也不知道刚才那句疼是真是假，但真的竟是有点不忍心将她推开了，万一是真的疼呢？她不习惯关心别人，就是自己的老父亲也只会守护着，从不说温情的话，可如今看着眼前这个脆弱的小丫头，总归是忍不住问道，哪里疼啊？本集播讲完毕，再见。